今天要为你做的是一代传一代的好料理，麻油鸡油饭。小时候我爸煮的麻油鸡呢非常的好吃，每次到冬天啊或是需要进补的时候，我拍戏累的时候，爸爸都会做这道菜给我吃。今天选的就是这种无骨的腿排，因为这个腿排的油脂哦非常的丰富。我们主要是先把这个鸡油取出来，我们把肉直接用这个料理剪稍微剪的小块，等一下比较好入口。我们加这个手工的黑麻油下去，工作压力很大的时候我就很喜欢做菜，可能开瓶啤酒啊或是倒一杯红酒，就边做然后边想，然后去完成这个料理，就是很舒压的一个方式。姜片炸的这样子焦焦的，那这时候我们就下这个大概五分熟的鸡肉下去炒，这个香气已经完全出来了。鸡腿差不多就是炒到这个颜色已经都上色了，它现在大概已经七分熟之后，就下我们的米酒，酒不用急着一次全下完，我们先让它烧一下，烧这个酒香出来。我自己也是一个爸爸的，可以借由做菜然后去为我的家人然后做他们喜欢吃的东西，也是一个把跟家人的感情拉近距离的一个方式。快要干的时候我们来加一点调味料，我们下一点盐巴，一点点的胡椒粉，直接把它拌进去，用拌的方式让它吸这个汤汁。都拌进来之后呢，直接用手去拌它，比较均匀，然后也会比较快一点。十多分钟就搞定这道油饭，超级简单，但是非常好吃。这就是我为你做的一代传一代好料理，麻油鸡油饭，一起吃饭吧。今天为你做这个一代传一代的好料理呢，就是这个麻油鸡油饭，吃这个鸡腿的香，还有这个麻油饭的这个香气十足，跟这个姜的这个脆，每吃一口就代表着我跟我爸的回忆。那我也希望就将来有一天我的小孩啊，他也会因为某个食物然后变得跟我有更多的连结。你也可以跟你的另一半或者是跟你的爸爸妈妈一起分享，这就是我的麻油鸡油饭，一起吃饭吧。